来到丽丽姐的厨房，今天花60块钱买了一条比较大的剥皮鱼。可能很多小伙伴们会觉得很陌生，其实在四川很多人都是有吃过的。这个就是比较完整比较大的耗儿鱼。四川我娘家的亲人们有看到此视频的话，可以来评论区见个面哦。它的皮很厚，有一些像五金店里面一张一张用来打磨的那个沙子，所以这个皮是没人吃的，要给它剥下来。剥皮鱼的名字也是因此而来。这个皮倒也不难剥，剪开一个口子，用力拉扯就好了。剥皮鱼在海鱼中算是比较新的了，做法的话比较适合干煎，或者说一些大味道的吃法。四川的话一般用来吃火锅，也还有一道很出名的江湖菜水煮耗儿鱼。我是以海鲜名菜为主的频道，今天我要分享的两种做法，一种是福州本土的红烧做法，还有一种就是黑椒干煎了。这里面有些内脏需要给它清除干净，这一块的话我就不展示了。鱼鳃是整个连成一块的，没有左右之分。完了以后给它剁成块状，并且清洗干净。中间的话有一块硬骨头，有一点点的难切。由于这种鱼很腥，现在来进行腌制一下。一些食盐、白胡椒粉、料酒、小葱、生姜丝挤出汁水以后，给涂抹均匀，腌制20分钟左右时间。再来准备一些生姜丝，这个是福建的特色红酒糟，来上一些料酒，一点虾油，给调成汁水。鱼腌好了以后，用吸水纸给略擦干一下水分，以免入锅的时候会油爆。锅给略稍红一些，现在的煎鱼，我挑了几块漂亮的，先来做个干煎。今天的这两种做法，对于一些肉质略粗、会腥味比较重的海鱼，都是挺适合做的。像这种剥皮鱼就别拿去清蒸了，真的有一些不适合的。跟煎别的鱼一样，先别去动它，等到起皮成型以后再进行翻面，先大火再中小火，海鱼是很容易熟的。先来上2块，出锅以后研磨上一些黑胡椒粉。要是怕油腻的话，可以挤上一些柠檬汁。我的粉丝朋友们，趁热乎很香的，赶紧先吃着。我要再来做第2种做法，先煎再招汁混焖的。鱼煎好了以后，来上一些生姜丝、葱白部分，然后放入红酒糟，炒出酒香味。放入鱼块，汁水要是不够多的话，可以来上一丢丢的清水，或者说少量的啤酒，先给焖上1-2分钟左右时间。放入葱叶，然后给翻一下面，让每一个鱼块都能裹上红糟汁，要雨露均沾。现在就可以出锅了，哇，好香！我个人是特别喜欢吃这个红酒糟的。我是丽丽，点击我的头像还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拜拜。